凤凰美洲快讯由麦当劳赞助播出。各位好，欢迎收看凤凰美洲快讯。首先来关注一下今天的头条新闻。总统拜登27号正式宣布，现任白宫幕僚长克莱恩将在下周离任，由前白宫新冠疫情政策协调员钱茨接任。这标志着拜登的总统任期进入第三年，并且即将宣布竞选连任之际，白宫开始做出重大人事调整。更多的新闻内容，请留意晚间播出的凤凰美洲新闻。欢迎回来。总统拜登和夫人吉尔周四在白宫举行农历新年招待会。拜登先谈及加州接连发生枪支暴力事件，慰问受害者家属，重申更严格枪支管制法的重要性。拜登表示，事发的社区民众关系密切，案件对他们打击很大，强调会与他们同在。拜登还在讲话中特别赞扬了在蒙特利公园枪案中勇于与枪手搆斗、成功夺下致命武器的26岁华裔青年。拜登其后与现场人士默哀悼念受害者。第一夫人吉尔发言时也表示，两起可怕的大规模枪击事件破坏了众人庆祝的喜悦，为受害者家属祈祷。这次是白宫首次举行活动欢庆农历春节。商务部周五发布的报告显示，美联储最为关注的通胀指标放缓，但消费者去年12月的支出有所减少，加剧了对2023年经济衰退的预测。上月物价同比上涨5%，低于11月5.5%的同比涨幅，并且已经是连续3个月下降。另外，剔除食品和能源的核心个人消费支出较上年同期增长4.4%，低于11月4.7%的增幅，但符合华尔街经济学家的预期。这是自2021年10月以来最慢的年度增长率。数据出炉之际，美联储官员正在密切关注加息对经济的影响。与近期其他经济数据一致，最新报告显示通胀持续存在，但增速低于2022年年中，当时物价上涨速度升至40年来的最高点。在劳动力市场紧张的情况下，不少连锁药房将缩短营业时间。沃尔玛周五表示，从3月份开始，旗下药房的营业时间将改为周一到周五上午9点到晚上7点，周末的营业时间则不变，并在全美4600个地点实施。另一家大型连锁药店 CVS 也宣布，自3月起将调整约2/3的零售药房的工作时间。自新冠疫情以来，美国一直在经历全国性的劳动力短缺，迫使零售商提供有吸引力的激励措施和加薪。其中，沃尔玛和 CVS 都在2021年将最低工资提高到每小时15美元。沃尔玛去年表示，将把药房员工的平均薪资提高到每小时20美元以上。美国执法部门日前查封了一个勒索软件集团的暗网网站，据称被勒索的受害者遍及世界各地，人数超过1500人。司法部长加兰连同联邦调查局局长克里斯托弗雷等官员26号召开记者会交代案情。加兰表示，名为蜂巢的勒索软件集团利用恶意软件劫持数字系统并勒索赎金。官员称，调查团队使用合法手段渗透蜂巢的网站，帮助了数百名受害者，使他们避免支付合共1亿3000万美元的赎金，并最终查封了网站的伺服器。当局将会继续追捕涉案的嫌犯。联邦调查局去年也曾发布消息，指全球各地已有1300多间公司被蜂巢勒索，涉案金额达到1亿美元。田纳西州孟菲斯市29岁的非裔男子尼科尔斯7号因危险驾驶被警员拦截制服，怀疑遭到毒打，3天后去世。对此，孟菲斯警局局长戴维斯在接受采访时表示，在他36年的职业生涯中，从未见过如此可怕、令他厌恶、难过，并在某种程度上感到困惑的事件。据警方介绍，事发当日，尼科尔斯被截停后与警员发生口角并逃走，警员追截时双方发生肢体冲突，他遭到制服后称呼吸困难被送医，3日后不治身亡。涉事的5名警员已被开除，并于26号上午被拘捕。当地地方检察官已起诉全部5名警员，罪名包括2级谋杀、渎职、滥用公权等多项罪名。事件发生后，民众要求警方公布执法记录仪视频预计将于今天傍晚公开。
休息一下，广告过后马上回来。欢迎回来。前众院议长佩洛西的丈夫保罗去年在家中遇袭的案件再有新的进展。警方27号公开事发时的视频和报案录音，明确显示嫌犯的目标是佩洛西。视频中，警员接报到现场调查时，保罗正同嫌犯德帕普纠缠，并试图抓住锤子。在警员劝阻期间，德帕普突然动手用锤子袭击保罗，保罗头部被击中倒地，德帕普被警员当场制服。保罗后因颅骨骨折接受手术，29日完成颅骨重建手术后在家中康复。德帕普目前对与袭击有关的一系列州级和联邦级别的控罪表示不认罪，其中包括殴打和谋杀未遂罪。加州在经历了近期的一系列风暴过后，积雪量大大提升，水资源部日前更新了当地的水资源分配情况。当局预计将提供30%的供水需求，高于去年12月预估的5%的水平。此举将显著提高州供水项目的能力，使得全州范围内29个公共供水机构有足够的水量供2700万人使用。尽管如此，加州当前仍未摆脱干旱的局面。当局表示，当前的积雪量大约是同期平均积雪量的128%，并将在下周进行今年的第二次降雪调查，以收集更多的积雪数据。为鼓励游客能去参与探索南加州的博物馆，南加州一年一度的全民免费博物馆日即将自2020年以来首次回归。2月5日星期日当天，南加州博物馆机构将向全民免费开放超过30个不同的博物馆，类型涵盖艺术、文化遗产、电影、自然历史和科学等，包括奥斯卡电影博物馆、自然历史博物馆、保尔博物馆、盖蒂艺术中心等。值得注意的是，免费日活动仅适用于普通博物馆的入场门票，并不包括特别展览的费用。有计划的民众可登录官网 socalmuseums.org/free 获取更多的信息。好了，以上就是今天快讯的全部内容，详细的新闻请继续收看晚间播出的凤凰每周新闻。更多的每周资讯，欢迎加入我们的微信公众平台凤凰每周进行订阅。我是小诗，感谢收看，再会。